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好奇心启动器。在这个数位时代，我们将深入探讨智能冰箱的奥秘，它是否真的能像一位料理大师一样洞悉你的饮食喜好？让我们一起解开这个迷人的谜题。智能冰箱的原理。首先，智能冰箱配备了各种感应器，包括温度感应器、湿度感应器和重量感应器等，用于监测冰箱内部的环境条件和食物存放情况。举例来说，温度感应器可以感知冰箱内部的温度变化，确保冷藏区和冷冻区的温度始终保持在最适宜的范围内，以延长食物的保鲜期。这些感应器收集的数据被传送到智能系统中，透过结合机器学习和人工智能算法，进行分析和理解用户的饮食习惯、食物喜好和消耗模式。举例来说，如果智能冰箱发现用户经常在周末购买新鲜的蔬菜，系统就会推荐相应的食谱或提醒用户购买相关食材。而智能系统具有强大的学习能力，不断根据收集的数据进行学习和优化，进一步提高对用户饮食喜好的理解能力，以及对食物保存和管理的效率。举例来说，智能冰箱可能会在每次开门时记录用户取用食物的情况，进而优化食物的存放位置，使得用户更方便地找到需要的食材。基于对用户饮食习惯的深入了解，智能冰箱可以提供个性化的食谱建议、购物清单生成以及食物存放建议，以满足用户的需求和喜好。举例来说，智能冰箱可以根据用户的饮食偏好生成每周的菜单，并生成相应的购物清单，使得用户能够更轻松地安排饮食。最后，许多智能冰箱还具有互联网连接功能，可以通过手机应用程序或其他智能家居装置进行远程控制和监控，从而实现更便捷的使用体验。举例来说，用户可以通过智能冰箱的应用程序，在外出时远程查看冰箱内的食物存货，并根据需要进行补货，以确保冰箱始终充足。智能冰箱可以洞悉你饮食喜好的原因。面部识别。智能冰箱就像一位善于辨认特征的侦探，能够识别家庭成员。当你打开冰箱时，它会自动识别你是谁，并根据你的饮食习惯提供定制化的建议和服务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是一位健身爱好者，它会推荐低热量、高蛋白的食谱；如果你是一位素食主义者，它会推荐不含肉类的食谱。语音识别。智能冰箱就像一位善于听取讯息的侦探，能够通过听取用户的口述，获取你的饮食偏好和喜好。例如，你可以告诉智能冰箱你喜欢吃什么，不喜欢吃什么，以及你对哪些食材过敏。它会将这些信息储存起来，并在未来提供更准确的推荐。数据分析。智能冰箱就像一位精于分析情报的侦探，可以分析你的饮食记录和营养摄入情况，并根据你的健康状况和目标，提供相应的营养建议和食谱推荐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最近摄入了过多的脂肪，它会提醒你注意饮食健康，并推荐一些低脂肪的食谱。连接其他设备。智能冰箱就像一位善于整合资讯的侦探，可以与其他健康追踪装置或应用程序连接，共享用户的健康数据，从而更全面地了解用户的饮食喜好和需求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佩戴了一款智能手表，智能冰箱可以获取你的运动数据，并根据你的运动量来调整食谱推荐。智能冰箱无法洞悉用户饮食喜好的具体原因。智能冰箱旁如一位美食语言学家，但在洞悉用户饮食喜好的任务上，却面临着一些类似于语言的限制。食材的多样性如文字词典的无穷多词汇，就如同一本词典无法收录所有单词。智能冰箱面对数以万计的食材也难以完全识别，特色的地方食材或加制食材可能超出其知识范围。食材形态的多样性就像词汇的多重意义，一种食材可能存在多种形态，类似于单一词汇有多种意义。智能冰箱可能难以区分新鲜、冷冻或加工的不同形态，就像辨认单一词汇的不同用法一样。烹饪方式的多样性如同语言的方言，同一食材有着多种烹饪方式，这就像一种语言可能存在多种方言。智能冰箱可能难以准确辨别食材的烹饪方式，
类似于难以分辨方言。用户饮食习惯的复杂性犹如文学的多元文化影响。用户的饮食习惯受多种因素影响，如文化、地域和健康。类似于文学作品受到多元文化的影响。智能冰箱难以完全理解这些多元因素。数据偏差就像文学作品中的人物变迁。智能冰箱使用历史数据进行分析，但这也带来了类似于文学中人物变迁的数据偏差。过去的饮食习惯不一定能准确预测未来的喜好，就像过去的人物行为不能完全预测未来的发展。技术限制犹如文学创作的有限表达方式。智能冰箱的技术可能存在一定的误差，例如无法精确识别食材的品牌、产地和保质期。这就好比文学作品中有时无法准确表达作者的意图一样。如果您在我们的节目中找到了对您有用的信息，能够让您更好的度过人生中的某些时刻，我们就感到非常满足了。如果您想不断获得我们关于知识、启发和启示的节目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同时也请分享我们的影片，让更多人能够受益。最后，感谢您给予我们的支持，祝您在人生旅程中越走越远。我们下次再见。好奇心启动器，启迪您的人生旅程。